我是真的很讨厌公司的团建。之前的视频把上班比作上坟，那团建就给我一种坟头蹦迪的不适感。试想一下啊，在公司这种只要一想的就会头疼的氛围之下，装的团结友爱、积极向上，是一件多么诡异的事情啊！如果说日常加班是物理攻击的话，团建那就是那种慢慢扣血的魔法攻击，因为它是真的诛心啊！我很难理解为什么现在的团建都要在周末进行，好不容易盼个周末能喘口气，还得被拉过来演戏假笑。无语的是，我们公司周末团建是不可以请假的，加班费1毛不给，但只要你不去就按旷工处理，这么讲你不要命了。而且老板什么时候才能明白，只要一个地方同事和领导的浓度过高，那么就算这个地方是蓬莱仙境，现在也已经变成职场了。你们懂那种束手束脚还假装轻松的感觉吗？上个月我们公司的团建项目是爬山，美其名曰秋高气爽，带我们出来放松一下。放松？请问爬山的时候身上哪块肌肉是放松的啊？括约肌吗？工作日累得要死，周末早上还得被拉去爬山，你这不是团建，你这是要给我们团灭呀！一路上我那得罪不起的老板，全程都是那种自掏腰包带你们出来享受的自豪感，并且试图用一些又老又尴尬的烂梗融入我们的对话。这些都不重要啊，重要的是我们还得给反应啊！鞋都已经快飞走了，还得像于谦老师一样在旁边捧哏。嚯，是吗？啊，好家伙！最后在我们精疲力尽的时候，他还得来一句啊，你们年轻人就是缺乏锻炼。真的是老太太专被我给爷整笑了。我们为什么缺乏锻炼，你心里没数吗？OK， 上面那些还是前戏，最低码尴尬的来了啊！酒桌上，老板的第一句话永远都是：今天高兴，咱们不聊工作，好好放松一下。结果不出10分钟，话题又回到了上个月的业绩、下个月的目标，还有就是尴尬到死的寂静。但凡用脚趾头想想也知道，只谈工作的同事之间能有什么话题啊？而且我不知道是不是所有的中年老板喝酒之后都喜欢来一段自己当年创业的艰辛地满人设，然后拍拍身边疯狂炫饭的我，小伙子看好你，有我当年的影子。不过我这种团建已经算是很有良心的了，我甚至听说有的公司团建还是 AA 制，生产队的理解没有自带鞍子和绳套了呀！果然对于我们打工人来说，当牛做马都算是抬举了。最离谱的是，每次结束拍照的时候，老板都会问我们今天玩的开不开心。说实话，他这个问题的性质就和我妈看到我枕头边包的馄饨时问我这是什么一模一样。我知道那是什么，他也知道我不会说实话，他也知道我说的不是实话。请问问这个问题的意义是什么？让彼此尴尬吗？说真的，我理解企业想要提高团队积极性和凝聚力，不过比起搞什么团建了，直接把经费折现给我们不是更好吗？老板省事，员工领情，而且最重要的是给钱之后工作效率是真高啊！